大家好，我是小小，欢迎来到24探案。今天我们将深入探讨一起震惊全美的致命车祸。这起案件不仅仅是一场交通意外，它像一个潘多拉魔盒，打开了关于移民政策、驾驶安全和人性反应的复杂讨论。它让我们所有人都不得不重新审视那些我们以为理所当然的规则与责任。2025年8月12日，一个普通的夏日午后，佛罗里达州的高速公路上，阳光明媚，车流如织。一辆2015年款的克莱斯勒厢式旅行车正沿着佛罗里达州收费公路北向行驶，驶过171英里标记。车内载有3名乘客，他们是家人，是朋友，是社会中的普通一员，各自拥有着鲜活的人生。坐在驾驶位的是一位30岁的男士，我们暂时称他为 A 先生。A 先生正值壮年，事业有成，家庭幸福。他可能刚刚结束了一场愉快的旅行，或者正赶着去参加某个重要的活动。他的未来充满了无限可能。他也许在想着家里的孩子，也许在盘算着即将到来的假期，又或许只是在享受着窗外飞逝的风景和车内轻松的交谈。他的双手紧握方向盘，目光专注于前方，对即将降临的厄运毫不知情。副驾驶位上坐着一位37岁的女士，我们称她为 B 女士。B 女士是 A 先生的妻子，或者是一位亲密的家人。她的笑容曾经是那样灿烂，她的存在给身边的人带来了无尽的温暖。她可能在车内和 A 先生轻声交谈，或者是在欣赏着窗外的景色，亦或是在规划着下一个家庭聚会。她的人生如同夏日的花朵，正绽放出最美丽的色彩。后座上则是一位54岁的男士，我们称他为 C 先生。C 先生是 B 女士的父亲，或者是一位重要的长辈。他的人生阅历丰富，可能正在和车内的年轻人分享着生活的智慧，或者只是静静地享受着这份团聚的时光。他也许在回忆往昔，也许在憧憬未来，却未曾想过，这将是他人生旅途的终点。这3位受害者，他们有着各自的梦想、希望和爱。他们可能是某个家庭的支柱，是朋友们眼中的开心果，是社区里乐于助人的邻居。他们代表着无数普通人，在平凡的日子里努力地生活着，追求着属于自己的幸福。他们的人生轨迹在那个下午汇聚于佛罗里达收费公路上的一个点，然后被一场突如其来的灾难无情地切断。他们的离世给他们的亲人留下了难以愈合的伤痛，也让整个社会为之震惊。现在让我们把时间轴拉回到事发当天，试图拼凑出那场致命碰撞的每一个细节，看看究竟是什么导致了这3条鲜活生命的陨落。下午3点左右，佛罗里达收费公路北向171英里标记附近，一个本应平淡无奇的午后却被一声巨响彻底撕裂。监控录像显示，一辆庞大的半挂卡车，其动力单元是一辆2024年款国际 LT625 型卡车，配有自动变速箱。它正牵引着一辆冷藏拖车，也就是俗称的冷柜车，长度约为53英尺。这辆卡车在没有载货的情况下，自重就已达到约35000磅，约 15.8 吨。如果满载，重量可高达8万磅，约 36.3 吨，这相当于一堵移动的钢铁之墙。然而，在监控画面中，这辆巨型卡车却做出了一个令人匪夷所思的举动，它试图在一个标有公务专用的中央隔离带缺口处掉头。这些掉头口通常是为紧急车辆或道路施工人员保留的，绝不允许普通客车或商用车辆使用。这是一个极度危险且违反交通规则的操作，尤其是在高速公路上。卡车的驾驶员，我们暂时称他为 X 先生，他将牵引车部分驶入了中央隔离带，但这导致他长达53英尺的拖车完全横亘在了所有北向车道上，如同设置了一道无法逾越的屏障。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 A 先生驾驶的克莱斯勒厢式旅行车正以正常速度在快车道上行驶。毫无预警的，克莱斯勒径直撞上了横在路中间的冷藏拖车。监控录像清晰地捕捉到了撞击瞬间，厢式旅行车猛烈地撞向拖车底部，随即被强大的冲击力推入了拖车下方数英尺。拖车也因撞击而发生明显位移。
卡车驾驶室内的摄像头记录下了 X 先生在碰撞发生后的表情，那是一种令人不安的空白。他脸上没有惊恐，没有慌乱，更没有悲伤，只有一种近乎冷漠的无动于衷。撞击发生后，厢式旅行车内的2名乘客 B 女士和 C 先生当场死亡。A 先生被紧急送往皮尔斯堡的医院，但最终因伤势过重不治身亡。3条鲜活的生命就这样在一瞬间消逝。当急救人员和警方赶到现场时， X 先生被看到站在卡车不远处，眼神空洞地盯着正在录像的人。他没有上前查看伤员，没有表现出任何悔意或惊慌失措。这种异于常人的冷静让在场的所有人都感到毛骨悚然。事故发生的第2天，即2025年8月13日， X 先生和他的乘客匆匆飞往加利福尼亚州萨克拉门托。这似乎是一种逃避，一种试图摆脱责任的举动。2天后，8月15日，佛罗里达州当局对 X 先生发出了逮捕令，指控他犯有3项车辆过失杀人罪和多项移民违规行为。次日，8月16日， X 先生在加利福尼亚州斯托克顿被捕，没有发生任何抵抗。他将被引渡回佛罗里达州，面对法律的审判。那么，这位 X 先生究竟是谁？他为何要做出如此致命的举动？他脸上的空白表情又意味着什么？这一切的谜团都将随着深入调查而逐渐揭开。随着 X 先生身份的正式披露，一个名叫哈金德·辛格的28岁旁遮普裔男子浮出水面。他的故事远比我们想象的要复杂，而这场致命的事故也并非毫无征兆。案件调查人员很快发现，哈金德·辛格的驾驶记录和背景充满了令人担忧的漏洞。在发生致命碰撞后，联邦汽车运输安全管理局对哈金德进行了英语语言能力评估，结果令人震惊。在12道口头问题中，他只回答对了2道，在展示的4个高速公路标志中，他只能识别出1个。这意味着一个被授权驾驶重达8万磅的半挂卡车在公共道路上行驶的人，竟然几乎不理解英语，无法理解大多数他所遇到的交通标志。这无疑为后续的悲剧埋下了巨大的隐患。调查发现，哈金德之所以能够在华盛顿州和加利福尼亚州获得 A 类商业驾驶执照 CDL， 存在严重问题。作为一名寻求庇护者，他本不被允许获得这种类型的商业驾驶执照。根据当时的政策，华盛顿州和加利福尼亚州的培训要求并不严格，例如，加州仅要求15小时的实际驾驶培训，其中只有10小时必须在公共道路上进行。这与许多其他州对 CDL 驾驶员的严格要求形成了鲜明对比。哈金德·辛格于2018年9月通过非法越境墨西哥进入加利福尼亚州，仅仅2天后，他就被边境巡逻队逮捕，并被列入快速遣返程序。然而，在2019年1月，他声称害怕返回印度，从而获得了寻求庇护者的身份，并以$5000的移民保释金获释，之后居住在加利福尼亚州斯托克顿。2020年9月14日，在特朗普政府时期，他的工作许可申请被拒绝。但到了2021年6月9日，在拜登政府时期，他的工作许可却获得了批准。紧接着2023年7月15日，他从华盛顿州获得了常规的全职商业驾驶执照，尽管寻求庇护者不被允许获得此类型。2024年7月23日，他又从加利福尼亚州获得了有限期限的非居住商业驾驶执照。这些信息引发了一个核心问题：为什么一个英语能力如此低下，且移民身份存在争议的人能够获得并持有合法的商业驾驶执照，从而被允许驾驶如此危险的重型车辆？这不仅仅是他个人的问题，更是对美国部分州 CDL 颁发政策和移民政策的严峻拷问。他的乘客25岁的哈尼特·辛格在事故发生后与哈金德一同逃离，他被确认为哈金德的亲属，目前也被移民及海关执法局拘留，并正在接受调查，以确定其移民身份和与案件的关联。此外，哈金德所供职的运输公司白鹰运输公司也暴露出了严重的安全问题。在事故发生时，该公司已被交通运输部勒令仅限在加利福尼亚州境内运营。然而，他们显然违反了这一禁令。
调查显示，百英运输公司的运营历史充满安全违规记录。在2024年1月和2月，他们的司机2次被查出驾驶执照被吊销。在过去2年中，该公司的司机还被多次记录在案，罪名包括分心驾驶、未按规定使用危险警示灯、车道限制违规、不当变道、未能保持车道、未给紧急车辆让行以及在施工区超速。他们的司机在路边检查中曾9次被勒令停止运营。这表明，这并不是一个偶然的事故，而是一个由多方面因素共同作用导致的悲剧，其中公司对安全的忽视扮演了重要的角色。所有这些细节拼凑在一起，勾勒出了一幅令人不安的画面。一个英语能力不足、移民身份存疑的驾驶员，驾驶着一辆属于安全记录不佳公司的巨型卡车，在高速公路上做出了致命的违规操作。这起事故不再仅仅是哈金德一个人的责任，它更像是一系列系统性失误和监管漏洞的悲剧性体现。2025年8月16日，哈金德辛格在加利福尼亚州被捕后，被引渡回佛罗里达州，等待法律的审判。在法庭上，他面临着6项重罪指控，其中包括3项车辆过失杀人罪和3项过失杀人罪。在初次听证会上，法官宣布哈金德辛格的移民身份使其构成重大逃逸风险，因此对每项指控都设定了不予保释的决定。这意味着他将被一直羁押到审判结束。检方在法庭上强调了他的非法移民身份，以及他在特朗普政府时期未能获得工作许可的事实。他们认为哈金德辛格的行为是极其鲁莽和不负责任的，直接导致了3条无辜生命的逝去。监控录像中他事发后空白的表情，以及他与乘客迅速逃离现场的行为，都被检方解读为缺乏悔意和试图逃避法律责任的证据。佛罗里达州州长罗恩·德桑蒂斯和州检察官汤姆·巴卡达尔也对此案表示高度关注，并誓言要追究所有相关方的责任。然而，辩方则提出了不同的观点。他的律师团队试图将事故定性为一场悲剧性意外，而非蓄意的犯罪行为。他们辩称辛格先生并非有意造成伤害，事故的发生是由于多种因素交织所致，包括他对英语交通标志的理解障碍、对当地交通规则的不熟悉，以及可能存在的操作失误。他们还提出，辛格先生在事故发生后的空白表情可能是由于文化差异，或者是因为震惊、恐惧和困惑所致，并不能直接推断出他缺乏悔意或恶意。在审判过程中，辩方还试图将责任部分归咎于百英运输公司，指出该公司在安全管理和驾驶员资质审查方面存在严重疏忽，甚至在被勒令仅限在加利福尼亚州境内运营后，仍然允许哈金德跨州驾驶。但检方提供了强有力的证据，除了事故发生时的监控录像，他们还提交了哈金德辛格未能通过英语语言能力评估的报告，以及他在高速公路上掉头行为的危险性分析。专家证人详细解释了在高速公路上进行 U 型转弯的极端危险性，以及为何任何一个合格的商业驾驶员都绝不会尝试这种操作。最终，经过漫长的审判程序，陪审团在权衡了所有证据后，裁定哈金德辛格所有指控罪名成立。法官在量刑阶段指出，考虑到他的鲁莽行为导致多人死亡的严重后果，以及他在事发后的逃离行为，判处他有期徒刑45年。在服刑结束后，哈金德将被立即遣返印度。这场审判不仅仅是对哈金德个人的审判，更是对整个社会系统性问题的拷问。他提醒我们，法律的威严在于惩罚犯罪，更在于维护社会公平与秩序，确保无辜者的生命安全得到最大限度的保障。哈金德辛格案的判决在全美乃至国际社会都引发了巨大的反响和激烈的争议。这不仅仅是一个关于交通肇事的问题，它触及了移民政策、驾驶员培训、企业责任以及文化差异等多个敏感领域。大多数人认为哈金德的行为是极端鲁莽和不可原谅的。在高速公路上进行 U 型转弯，完全横断所有车道，这种行为是任何合格驾驶员都不敢想象的。批评者指出，他完全无视其他道路使用者的生命安全，其行为直接导致了3条无辜生命的逝去。对于他事故后空白的表情和逃离现场的行为，许多人将其解读为缺乏悔意和冷酷无情。
佛罗里达州圣卢西亚县警长肯·马斯卡拉就曾表示，哈金德的反应不像一个受到惊吓的卡车司机，更像一个忘记带手机充电器的人，并认为他的行为几乎像是故意的。这种说法尽管没有被法庭采纳为故意杀人的证据，但却反映了公众对哈金德情感反应的普遍不满和质疑。然而，也有一些人，包括他的辩护律师和一些关注移民权益的团体，试图从文化差异的角度来解释他的表情。他们认为，在巨大的震惊和语言障碍面前，不同的文化背景下，人们可能会表现出各种各样的情绪反应。空白的表情可能是一种不知所措、恐惧或困惑的表现，并非必然意味着冷酷无情。此案最大的争议点之一在于哈金德的非法移民身份以及他作为寻求庇护者获得商业驾驶执照的合法性。佛罗里达州总检察长詹姆斯·乌莫严厉批评了加利福尼亚州和华盛顿州向无证移民颁发 CDL 的做法，称其危险且不负责任。他指出，一个无法阅读英语路标的人却被允许驾驶大型商用车辆，这是对公共安全的巨大威胁。美国参议员马可·卢比奥在事故发生后立即宣布联邦暂停向外国商业驾驶员发放工作签证。这表明这起案件已经上升到国家移民政策层面，引发了对现有移民体系中漏洞的广泛讨论。特朗普政府也借此机会呼吁收紧对外国劳工的签证政策，并对现有签证持有者进行更严格的背景审查，以防止类似事件再次发生。然而，也有人认为将这起个案上升到整个移民群体，并对所有外国驾驶员一刀切，是不公平的。他们认为问题在于 CDL 颁发和监管的漏洞，而非移民本身。在判决前，一个名为旁遮普青年联盟的团体在网络上发起了一项请愿，呼吁佛罗里达州州长和州执行赦免委员会重新审查对哈金德的指控，要求给予更宽大和合理的判决，例如社区服务或心理辅导，而非监禁。这份请愿书获得了近250万的签名，反映了部分群体对哈金德案件的同情，以及对过度量刑的担忧。请愿发起者援引了美国此前的一个案例，一名墨西哥卡车司机在科罗拉多州因刹车失灵导致4人死亡，最初被判110年监禁，但在大规模请愿和社区压力下，最终被减刑至10年。这一案例被用来论证哈金德的案件也应获得类似的人道考量。然而，对于请愿的呼吁，许多受害者家属和公众表示强烈不满。他们认为哈金德的行为是玩忽职守而非意外，而且他没有刹车失灵的外部原因，完全是他个人对规则的漠视导致了这场悲剧。他们坚决要求哈金德受到法律最严厉的惩罚，以告慰逝者。总而言之，哈金德辛格案不仅仅是一起交通事故，它像一面镜子，映射出美国社会在移民、法律、安全和文化等方面的深层矛盾。这场悲剧促使我们所有人反思，如何才能在追求个人自由和保障公共安全之间找到一个恰当的平衡点。哈金德、辛格的悲剧为我们敲响了警钟，它提醒我们，每一次方向盘的转动，每一次油门的踩踏，都承载着生命的重量。而那些看似无关紧要的规则，往往是无数血的教训凝结而成。我们期待通过对这起案件的深入剖析和反思，能够推动更完善的法规、更严格的监管，以及更负责任的驾驶文化。因为只有这样，才能最大程度地避免类似的悲剧再次上演，才能真正告慰那些无辜逝去的生命。好了，今天的案件就到这里。如果你对这起案件有任何看法和思考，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感谢收看本期案件，我们下期再见。